男人醒来时，发现手脚被绑在床上，动弹不得。一个女人站在身前，用脚踩着他的肩膀，还不停地扇男人巴掌。男人名叫艾文，是一个房屋设计师。这天，妻子和孩子要去海滩度周末，留下艾文一个人在家。在一个雷雨交加的夜晚，艾文突然听到有敲门声，打开门一看，竟是两个被淋成落汤鸡的女孩子，说自己迷了路，想向艾文借一下电话。一向有绅士风度的艾文同意了，他不仅递给女孩毛巾，还帮他们叫了出租车。可深更半夜还下着雨，司机要45分钟后才能到。于是三人便坐下来聊天，可聊着聊着，艾文便发觉这两个女孩不太对劲，他们不断地夸赞艾文的身材，并且言语中还充满了暗示。艾文一直试图将话题转到工作，可对方却总想方设法转回去，还有意无意地总往他的身边靠。艾文无奈，从沙发移到了椅子上，可女孩仍不罢休，又贴了上来。艾文感到很不自在，于是看看手机，出租车还剩5分钟就到了。其中一名女孩珍妮突然要借用厕所，留下艾文和另一个女孩贝尔独处。她拿出一张唱片，开始自顾自地跟着音乐跳舞，还说遇到艾文是命运的指引，并拉着艾文一起。眼看气氛逐渐火热，这时手机铃声响起，原来是出租车到了。艾文松了一口气，觉得事情有些荒谬，取来女孩们的衣服，却听到浴室里传来嬉笑的声音，原来他们根本就没打算离开。第二天一早，凯文醒来，看到浴室的狼藉，知道自己做了蠢事，于是四处寻找女孩们的踪迹。原以为他们离开了，却发现两人把厨房弄得乱作一团。艾文想让女孩们离开，不料妻子突然打来电话，将妻子应付过去后，艾文想把两人赶出去，却发现他们正在妻子的雕塑上乱画。见对方不肯走，愤怒的艾文想要报警，可对方却要诬陷自己，少说也得判个20年，无奈只好挂掉电话。这时家庭医生找上门，艾文命令两人不要乱跑，随后出门应付。可谁知珍妮却大摇大摆地走出来，医生见状生气地走了，忍无可忍的艾文报了警。这下女孩们老实了，同意艾文送他们回家。送走女孩们后，艾文马上收拾好了残局，一切仿佛没发生过一样。没想到晚上突然被打晕，当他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绑在床上，珍妮在糟践妻子的化妆品，而贝尔却穿着自己女儿的衣服走到他面前，强迫艾文和他发生不可描述的事。一个大男人竟然被两个女孩五花大绑，女孩为他戴上耳机，随后调高音量，男人苦不堪言，他究竟犯下何种错误才会受到这样的折磨。艾文挣脱绳子冲出房间，却被珍妮用叉子戳中肩膀，艾文旧伤复发，痛晕了过去。醒来时发现自己被五花大绑，珍妮要和他玩问答游戏，答错了便用噪音折磨。这时朋友路易斯上门来取走妻子的雕像，两人赶紧将艾文藏了起来。珍妮假装成艾文的侄女，将路易斯请进家，可路易斯一看到被毁的雕像，就识破了女孩们的伪装。他找到艾文想给他松绑，却突然听到雕像被毁的声音，只好跑过去阻止，可无论他怎么哀求，女孩们都不肯停手。这时路易斯的哮喘犯了，可药不知何时被珍妮拿走，他们将药瓶丢来丢去，肆意玩弄着眼前的男人，可路易斯却不慎跌倒，就这样被女孩们害死。可他们并没有因此就停下疯狂的行为，两人又用报纸将路易斯的尸体糊住，抬进了车厢，并嫁祸给了艾文，解决掉了路易斯。女孩们的注意力又回到了艾文身上，他们告诉艾文，对妻女不忠只有以死谢罪，天一亮就会对他处刑。说完便开始在后院挖起了坟墓，打算将艾文活埋。艾文两人不注意，偷偷用平板打给妻子，却被珍妮发现。无意中艾文得知，原来自己平时的一举一动都受到了女孩们的监视，自己早已成为两个人的目标，只等待一个下手的机会。随后女孩们将房子内所有的家具以及艺术品全都毁坏，还意外发现了艾文的手枪。珍妮举起枪对准了艾文，并叫贝尔给他松绑，接着他叫艾文在30秒内藏起来，如果天亮找不到他，自己就会离开。艾文没有选择，他赶紧跑进厨房拿了一把菜刀，计时结束。女孩们端着枪在房里小心翼翼地搜寻着，突然听到一声狗叫，他们跑到楼下，发现艾文想跑出房子却被绊倒，刀子被甩了出去。珍妮赶到，又将艾文抓回了房子，这个男人被埋在土里，只露出一个脑袋。接着一个女孩举起石雕向着男人的头部重重砸去，清晨如期而至，女孩们将艾文推了出来扔进院子里，随后又将他滚进昨晚挖好的坟墓。艾文不停地求救，可根本无济于事，他们将艾文靠在坑中，随后拿起铲子一铲接一铲地填土。很快艾文的身体被埋进土里，只露出一个脑袋。见对方要杀了自己，艾文苦苦哀求并答应女孩无论什么要求他都会答应。珍妮拿出手机让艾文向妻子坦白自己的行为，艾文表面答应了，可电话一接通，艾文就大喊着让妻子报警。可没想到女孩看破了自己的心思，只是假装打给妻子，这下小命不保。
艾文愤怒地叫骂着眼前的两人，可对方毫不在意。珍妮举起石雕，打算结束艾文的生命。只见他重重地砸了下去，但却没有砸中。原来女孩只是想吓吓他，他们并不打算真的杀掉艾文，并说这只是一场游戏。有趣的是，在这场进行过很多次的游戏中，每一个丈夫都会落得同样下场。无论他们有多爱自己的家庭，终究也抵抗不住诱惑。说罢，女孩们拿出艾文的手机，将他们和艾文的不雅视频发到了网上，然后立在艾文面前，便匆匆赶往下一场。而艺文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射死。他费力抽出一只手想要删除视频，却不小心点了个赞。不久，妻子和孩子们回到家，看到眼前的一切，妻子感到难以置信，而孩子解释道， Daddy had a party， 色字头上一把刀。世界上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在各种各样的诱惑面前，意志再坚强的人也难免会犯错。不过之后所带来的后果往往会毁掉一个人。